凯克蛮中二，像我家的寇桃，平常会在床上一直跳来跳去，然后从枕头上面滑下来，好可爱。你家的呢？我家的通常呢，在家里的时候，它会两脚跳，然后它头一直点，对不对？我家是我在扫地的时候，我只要往左边扫，它就。它会一直跟着我扫地的频率，然后它会帮我配音。这个配音是它学习而来，还是要自己发出来？它感觉是想要吸引我的注意， OK 尤其它成熟的时候，它有领域性的时候，有的人靠近它的笼子周围，它有时候会发出警告式的那种声音，告诉你说这是我的地盘，不要靠近。